好了，我也我烧差不到，多快盖完了。我也快了，快了。我不但盖好了，我还有提示在旁边，好不好？哎呦，完美提示，我觉得我一开始盖的比较好。我也完美提示好，我告诉你。好了，我要去按按钮了。啊！哎，有人出问题啦！这是第一个。第二个，好了，我盖好了，我也盖好了。现在谁？哎、欸，纸片，你这么晚哦，真太难得了。这样子，好难得哦。快了，快了，别骗了啦，纸片。我打打别再装了啦，打提示，打提示，还要打加二加三，绝对画蛇添足啊。好了，可以可以，不要再误导观众，东西去了，不要再打提示。还不点个这个东东，然后知道这个多那一天是会消失的，好吗？啊，这只是自己测试，但他没有办法留着，算了哦，算了哦，自己给自己一个勉励，这太强了，这太强了，我觉得这个真是我今天最好的作品了。我这是拼错，等一下我就来看好不好？一定来看一下，夏克斯又是夏克斯，又是夏克斯啊！意思一下，我在给最后的提醒呢、啊，这个很难呢、欸。你就不要到时候画蛇添足，就反正大家猜不出来。夏克斯剩你啦，这个合起来就是了，就是了。快了，快了，快了，快了！我差点看到别人。好了，就这样子了，完了。天哪！哇塞！哇！哟，看到他一坨在那边，有点恶心。我觉得太像了。我们过年都要吃这些东西哦。我确定不会，这根本就看不到。欸、我今天盖了三题，我保证过年绝对不会吃这三道。我觉得我唯一有一个是很现实，是我会分开吃啦。我盖到一个很现实的，跟虚拟世界的、啊。我盖到两个很现实啊，一个根本就是对，根本二次。甚至有些料理根本我压根不相信有人会吃。不要说过年了，连会不会吃都不一定了。哎、欸，有了，有了，有了，可以猜了。哎、欸，猜！天哪，这是什么？哎、欸，什么？哎呦，哇，这不是跟我的有点像？不要再一二三四了，是冰火五重天哎、欸！为什么啊？这个是什么？一二三四，是什么？灯。可是它不是，它没有到我那个 label。大概知道是什么。这个汤匙我看得出来，合不起来。这旁边是形容词，对不对？这个是不求人吗？噔噔噔噔，思考一下哦。什么什么？这绝对没有辣，这没有辣。我觉得有这些什么菜啊？所以这只是还有草。啊，你看，连场景都改，这该不会是巧克力改吧？哎呦，场景都改了。现在我不能说太多。他跟我说，他场景改掉，看不懂。嘿、hey, ，对，我觉得应该是那个。为什么要把这东西放在旁边啊？为什么鼎王麻辣锅啊？哎、欸，不要讲出来啊！你哎，这、欸、拆了应该还好吧？那箱子没什么用。应该说这要凑七个字有点难啊。好，一样用专有名字，硬加上去。最后一个我真的不懂哎、欸，我其实我本来要用的是成年，成年这个这两个字为开头，可是看到观众的，让我改变心意了。来看观众过去，看观众没有更好的答案，我先写这个。嗯、这个跟我之前看的题目很像。我想到五个字了，这个绝对不是蔬菜，如果是蔬菜的话不会放这个。欸、好，刚好七个字，不一定哎、欸，应该这样子吧，没有箱子。放箱子有屁用、啊！我抽出七个字了，看不出来第一个是什么、欸。我抽出七个字了，打个码。绝对不是佛跳墙，一眼就跟我说，跟你说不是佛跳墙。下面那个东西其实有点提示。下面是不是？对，所以这个东西我猜出来就是这样。要下面给你吃的吗？好，就这样。我不知道了。前面那两个字很明显，因为真的很清淡。七个字，二四六七啊，有了。清淡都不行啊，就是这样啊。不要那个箱子开了、啊。哇，真会猜题。
谢谢。好，哎，这是秋风哎，有剩一个，竟然是秋风。那好啦，那再混啊。哦，你们等一下来看看我的，你们都会了解我的痛苦。不行，好，等一下就来了解你的痛苦。飙到很痛苦，这吃的布丁好痛苦。这道菜有这道菜吗？菜呀、啊，我来 Google 一下。为什么这个东西不放到碗里面呢、啊？天哪！有这种东西哦，我大概猜一下好了，我也猜不出来，放弃吧，放弃想一下，快点好不好。类似啊，有类似啊，啊，就这样。这是什么？菜很难猜啦，我说真的，菜你很难猜。有些菜根本是没有看过的菜、啊太。太长了啦。好了好了，这个箱子没有用啊。哦，终于、欸、好了结束了，好了好了，来清算一下啊，清算一下，去 EZ 的位置啊，在哪里？要跑一下。好，那我们不动，等你，免得不小心偷看到。我先去那边，好像是解，那是第三个哎、欸。我有看到那个铁砖。哦，好、哦、好、哦哦，在这里哦。这是什么？这个是醉虾吗？哎、欸，这是深龙醉虾大拼盘，谁出的？我操！谁出的？谁出的？大拼盘是醉字吧？我猜我出的，我出的。你家过年吃这个？我去你家过年。有醉虾，深龙醉虾大拼盘，我去你家吃。醉在哪里？醉在哪里？醉在酒这里。酒有酒，你的摆盘这是酒。有啊，酒这个地方。所以这是秋风你盖的、哦。这我盖的。深龙在这里有没有？绿色的吗？酒。没有龙的 feel 啊！深龙，这很像菜瓜布被扭。白痴，我看我还以为这是叉子嘞。然后旁边这里本来有一大堆丢一大堆肉啦。对，我看到一大堆肉，可是秋风我猜的。然后我上来看到这个发射器，你里面放这么多东西干嘛？本来是要做一个，就是这里面有牛排，有这里面有牛排，有羊肉，有兔肉，有拼盘呢、啊，拼盘呢、啊。你拼盘吃这么高级啊？哎呦，也是拼盘啊，都是最难。怪你要放红鞋连闪，然后一直吐的啦。你的拼盘也太高级了吧？谁过年会吃这种东西、啊？醉虾，醉虾，生龙啊！你看一条龙升上去了。啊，这个剪不了精华。我猜的，我觉得我猜的也很好。啊，秋风，这个家炒饭，这个家炒饭，你们盖出什么？秋风，我猜的不错了吧？虾炒饭。至少有看出是哇，这个箱子有虾有酒了，这是什么啊？这是什么？小麦，这个小麦跟鸡蛋，我真的猜很久，猜不到什么面吧？小麦是接待成那个稻米啊，所以是炒饭。木星盖的，这是哦米是不是？木星这太抽象了啦，炒饭龙虾加啤酒啊。是龙虾，龙虾炒饭配米酒，这虾还没有盖完呢、啊。这个炒饭太抽象了啦。对，毒蝎，好像天蝎，好胖，要像毒蝎。鸡蛋面，剪不了精华。天蝎的符号，下课就辛苦了。鸡蛋面，这是谁猜的？我猜的啊。哎、欸，虾还蛮像虾鸡蛋面。对啊，你看有鸡蛋啊，然后小麦不是用做成面的面的那个吗？鸡蛋面原料不是吗？啤酒加鸡蛋啊。那这是谁盖的？鸡蛋面，我盖的。啤酒加鸡蛋面，纸片这是谁盖的、啊？我盖的没，只见这种东西。脸红，龙虾，箭头，龙虾，你好像要指这边要第一个一样。面，这个龙虾不像龙虾、啊。面，我不会盖龙虾哦。面，重点是这个鸡蛋面是什么东西？啤酒、龙虾、鸡蛋、面。啤酒我看得出来。啤酒可是。啤酒我不会盖龙虾，螃蟹吧？这螃蟹啦。蜘蛛。哎、欸，我还要拿那个胡须、欸，有没有看到？你的胡须在哪里？哦，线哦，对对对，不讲还真的不会看到。螃蟹不会有胡须啊，这个是最大的差别。烂死了！欸、拼字游戏啊，拜托。那谁猜的？那我猜出来吗？酒酿蟹黄鸡蛋面。哎，你酒酿蟹黄鸡蛋面，果然变成螃蟹了吗？有啦有啦，酒酿蟹黄。哎、欸，这一看是生龙什么大拼盘呢、欸？醉虾，醉虾。醉虾是瞎子哎、欸！啊，我们开始不是我不是瞎子吗？我们过年去鬼鬼家吃那个深龙，深龙大拼盘是什么？是什么？哇，火焰呢、欸？哎、欸，抽象抽象，这个题目谁出的？超难盖的啦！我盖的，从下谁出的？我猜的，从下草炸什么东西、啊？白痴哦，冬虫夏草炸，难怪就有这种东西。菜啊，然后冬虫夏草。
等一下，中国下手可以炸年糕哦？哪有这种东西？没有这套啊，完全不知道这是什么啊！天哪，冬虫夏草，这个是有炸锅的 feel 啦，油锅吗？然后放一只虫，你知道这个是我猜的，我已经尽力了。变什么啊？猜什么？火锅咖喱，火锅咖喱肉汤，蛇肉汤，蛇肉汤，火锅好补好补。白痴，就是你猜这种东西，我超难盖的。哎、欸，你不觉得这里就像一条蛇吗？哈哈哈哈哈！下草咖喱，冬虫夏草，咖喱为什么用岩浆啊？我已经猜不出来，我为了要凑那两个字啊！炸年糕，好了，我觉得他盖的也很奇怪。题目太奇怪了，什么？这是什么？是什么？对，有蛇哎、欸，这是巧克力盖。对，哎、欸，你猜出蛇了，我觉得够了，够了哦。对，这个是蛇吗？这感觉比较像青蛙。是蛇啊，蛇啊，不会是青？你看这个咖喱，我有提示，这个展示框里面有马铃薯、红萝卜、猪肉咖喱。哦，只有咖喱会放马铃薯跟红萝卜、哦哎哦，有没有人意会到你的意思？好不好？猪肉咖喱蛇肉汤哦，对，所以后面是火锅蛇肉汤、啊。我觉得猜的不好，还是蛇肉汤，猜一个咖喱而已。谁盖的？冬虫夏草太难了、欸。蛇肉汤至少猜出来，我觉得还不错，有传承下去。十斤火锅蛇肉汤，哇，哎、欸，这盖的好好哦。蘑菇汤，蘑菇汤还有一个兔肉汤在里面，为什么？不晓得。就汤啊！欸、你的蛇好可爱哦、喔！太烂了啦！那个蛇怎么可以那么可爱？我觉得我颜冲爆蛇汤，颜面无光啊！冲爆蛇汤，这只先猜的嘛？冲、哦！我跟你讲，冲是什么？冲是绿色这个，还有蘑菇嘛？蘑菇，哎，真的，还有蛇汤嘛？是不是？哎、欸，对，很屁的字啊！左蘑菇，左蘑菇，你怎么会有这种字啊？我怎么数都有六个，猜不出七个，之后还硬加一个字上去。我是在想说，那个草地啊，当做那个菜啊，实景啊，哦，实景我就弄不出来没。实景太难了，实景太难了。哎、欸欸，这个题一开始的题目谁出的？什么冬虫夏草？不知道谁出的。风破啊！冬虫夏草变实景哦。我出的。出的我觉得风破真的太莫名其妙。太莫名其妙了。过年会吃？我过年就去你家吃那个。哇。那这又是什么？家庭号旺旺先辈，家庭号旺旺先辈，哎呦，我出的题目哦，旺旺先辈，这我猜的，我猜的，是我盖的，这是谁盖的？我盖的，哦哦，这盖不错，旺旺的，盖的不错，旺旺，看一眼没看到啊，我知道了，我后来有猜错，哎呦，猜的不错哎，猜的是旺旺先辈，我觉得这盖的很好啊，他的旺旺很清楚，旺旺先辈家庭号的感觉有出来，外有，哎呦，第二个也不错啊，第二个是我盖的。哎、欸，你的旺旺太头不见了，我的旺旺才是符合有包装大小的，好不好？你的旺旺看不懂啦，我当初以为这是游乐设施。那你起码要猜对先辈嘛，出来啊！太阳饼中太阳路，我猜到太阳饼去了，歪掉了啦！太阳六路，而且你看我还猜六路哦，因为你有六个烂透了，台中太阳饼。好累哦，格力烂到了。哎、欸，你那个你的旺旺那么烂，第一个旺旺盖那么好，为什么是台中的？我怕你跟我说，哎呀，南瓜派。啊啊，这个太阳饼在哪？旺旺这里啊，南瓜派。这太阳吴昕，你好抽象哦。台中南瓜太阳饼是指彰化吧？台中南瓜太阳饼，你确定这里是台中吗？位置吗？没有啊，这是我猜的。我想说台湾嘛，然后有下方啊，然后太阳饼，然后他南瓜派啊，然后再太阳花，那不是太阳饼吗？南瓜、啊、没有，南瓜什么啦？干会比较好。这是谁猜的？会变成南瓜，哎、南瓜派了。什么谁？我啊，而且悟昕六入哎、欸，你这个六个入也太。太抽象，看得出来六路，一定是巧克力啊！要怪巧克力。我想说是南瓜派嘛。我想说太阳饼什么时候要怪你这个旺旺太不明显啊！哎、欸，那个神韵有没有出来？它是不是长这样？但我觉得第一题的旺旺比较容易知道。旺旺哦，有加头发应该会比较好认。第一个应该很明显、啊，第一题一看就知道是旺旺了。重点是旺旺这个字啊。啊对啊。旺旺一出来，后面就轻松了。那旺旺那个，不是行销的，我还没有臭骂他嘞。
不然的话就是这个彩色吧。啊、色的你这汪汪、哦、你就自入性行销。对啊，还自入性行销，白痴。山寨版的汪汪。下一只很好吃啊。是什么？是什么？是什么？牛葱烧、啊、不葱烧红烧卤牛肚，谁过年吃这种东西？要葱烧红烧啊，要葱烧要红烧，这是什么东西、啊？谁出的？两种一起的吗？下课自己出的、哦？对啊，这我出的、啊。过年哪有吃这种东西？葱烧红烧，而且还是牛肚红烧。你牛肉就算了，你还给我牛肚？牛肚是要怎么弄了？